好，我们现在介绍这一系列的仿真电动声光音乐的恐龙哈。那我们现在介绍这一款是，我们称作这一款是会下蛋的恐龙哈，然后它有带翅膀哦。那下蛋恐龙比较少见哦。那我们等一下示范一下它的玩法，蛮特别哦，蛮可爱的。好，那先简单介绍它的构造哈。那在组装的时候呢，有个部分先要跟各位说明，就是它的尾巴部分哈。它组装不是直接装上去，你注意一下哈，它要用旋转的方式，好，现在转下来，好 ，OK， 那打开，好，那在装的时候注意一下，它这个卡榫有分大边跟小边哦，那就注意这边开洞也有大洞跟小洞，那就先把大洞对大洞哈，先这样扣上去，好，这样扣上去，这样就好了。你如果扣反的话，因为小洞对大洞会对不上去哈，它是有防呆装置。好，那你扣上去之后，然后再转过来，咔一声就上去了。好，这样转好了。好，那它的电池在腹部这边哈。好，这样打开3颗3号电池自行采购，开关在这边哈。那这边是它下蛋的屁股的地方。好，那它蛋怎么装呢？在它的上边，好，这边有一个 on 跟 off 哈，这样转过来。好，这样是关的哈。你就注意看有没有关好，是它那个背起的地方。如果都对齐的时候，就是关起来。好，那你这样把它旋过来。好，那背起没有对齐的时候就打开哈。你把它打开之后，把它搬上来。好，我们把蛋放上去哈。好，蛋就随意这样丢进去就好了哈。好，你要装蛋，它等下才会表演它下蛋哦。好，那把它装上去。好，这样对齐就关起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示范哈。好，打开。好，要下蛋哦，注意看一下。哦，下可以了哦。好，那哦，还有那要生不生的声音哦，好像很痛苦，快生了一样。好，要下蛋哦。我看蛋快生了。哦，你看很可爱哈，很仿真。然后它下蛋的时候有很痛苦的声音，好像真的要生不生的感觉，蛮好笑的。好，那其他部分就是眼睛部分哈。翅膀会动哦，头会动。我们拉高来看哦。好，那如果这时候你要再下蛋，它只有附2颗蛋而已哦，它不会动，所以是准备要下蛋的时候。哦，那必须要再装上去才会再表演下蛋哈。好，它叫法就是好像母恐龙在叫。好。翅膀会动哦，那这一只比较特别，就是会表演下蛋，然后它头也会摆动哦，脚会动。好，一般下蛋恐龙是仿真的话比较少见哈，我们介绍到这边。